古代韩国选妃究竟有多严格？一万个少女当中，只能挑出两个符合标准的选妃制度，比起中国来说更加复杂。那么古代的韩国究竟是如何进行妃子的颜？其实在韩国古代，选择妃子不会像中国那样精进，从世家大族当中挑选，他们也会把青楼当中的女子，失去清白的女子作为挑选的对象。总之，适龄的少女都需要加入颜的队列当中。其中最热衷于选妃的便是韩国的暴君燕山君。燕山君是一个非常残暴的皇帝，每天除了贪图享乐之外，几乎什么正事都不做。他身边的张水也是有名的妖后，两人组合在一起，将整个国家搞得乌烟瘴气。可是老百姓却敢怒不敢言。每每皇帝需要选妃的时候，大家也只能极力配合。当这些女孩被挑选到宫中之后，她们需要经过多重考核。第一轮考核，就是看每个人的颜值是否能够符合燕山君的喜好。燕山君在一众的美女画像当中挑出来一部分自己看的比较顺眼，让她们进行下一轮的颜。这些从画像当中没有被淘汰的女子就可以进入后宫当中进行统一的颜工作。在颜之前，她们也需要进行各种各样的竞争，佼佼者可以直接获得封赏。如果是普通的女子，也不必担忧，顶多只是从最小的位分做起，毕竟燕山君来者不拒。对于这些女子，她更是保持着非常热衷的兴趣，出来快上快。这些女孩进入选程序之后，需要对她们的身体进行仔细的检查，查看她们身上有没有明显的伤疤，以及她们有没有什么传染病。在检查完成之后，还需要她们学习各种各样的技能，尤其是要让她们懂得如何讨好燕山君。这个暴君过程当中，需要女孩们不断提升自己的各项身体机能。首先就是要让这些女孩的身体变得凹凸有致，为了避免其中掺杂歪瓜裂枣，她们需要穿着相对暴露的衣服，然后拿着一张白纸，用白纸来比较她们的身材是否合格，比如腰是否够细，胸是否够大，符合规定的才能够进入到下一轮的颜当中。接下来就是看她们的腿部力量是否合格，从最开始的用双腿之间的力量将一个小小的番茄夹碎，到后来要将整个西瓜用大腿根部的力量夹碎。在练习腿部力量的同时，这些女孩还需要练习舌头的灵活程度，她们每天都需要对着悬挂在棍子上的水果进行舔舐，谁能够在最短时间内把这个水果舔掉下来，谁今天的任务量就算完成了。到了晚上的时候，还会有专门的老师对她们进行特别指导，教会她们如何讨好皇帝，以及教会她们一些讨好男人的基本方法。有的女子则会在一些大官的安排之下服用各种各样的药粉，以此来实现自己的皮肤光滑有弹性，或者是把一些特殊的药粉涂抹在自己的私处，让某些部位更加紧致光滑。当然这是没有任何的科学依据，至于这些女孩在涂抹之后是否会产生副作用，就不得而知了。在女孩们经过各种各样的研之后，她们的身体素质以及礼仪礼节都达到了能够在皇帝面前进行展示的程度。这是他们还需要准备一些特别的节目来吸引皇帝的注意，像燕山君这种比较残暴的皇帝，还会想出一些奇葩的方式去对付这些女孩，让她们表现对自己的忠诚，比如拿出各种冷心的生肉，让这些女孩随意挑选其中一种吃下去，以此来表示她们对于燕山君的敬重。从这也能够看出来，燕山君究竟是一个多么荒淫无道的皇帝。燕山君通过各种奇葩的方式。把这些女孩召入后宫当中，每天就只是为了享乐，她的暴行最终还是引起了老百姓的不满，而这些奇葩的选妃方式在后来的历史当中也被逐渐取缔，毕竟这是对于女性的极大羞辱。但是在韩国这种重男轻女的国家当中，很长一段时间之内，很多女性依旧是会以能够成为皇帝的女人为荣。